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尼尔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飞出未来》第3季第16集。这集主要讲莉拉成为史上最差棒球员的故事。看见弗莱又拿着望远镜，莉拉还以为他在看强他的脱衣舞夜总会，谁知道他看的是新开的披萨店。他让弗莱想起了以前送披萨的那段日子。莉拉夺过望远镜，看后说，那老板是5号星过来的，教授很不喜欢这个外星人，可如果不学会假装喜欢别人，社会又怎么会进步？于是几人准备去跟他们打个招呼。披萨店老板娘对造型奇特的椅子深表怀疑，老板却表示放心，有我帮他们抬脚呢，就像这样。哦吼，爽爆！作为第一批顾客，老板推荐快递小队吃海鸟粪披萨，或者是生锅披萨饼，里面有4种材料，但无论哪一种都非常难吃。莉拉果断说出大实话，老板和老板娘十分难过。原来他们想着来到这里开始新生活，增肥，宠爱地球孩子，没想到会如此失败。弗莱上前安慰2人，说吐完后便教他们如何卖地球风味披萨。2人感激不尽，庆幸自己没像那些被碾碎用来做酒的老鼠一样。弗莱强烈禁止他们再用活物做原材料，人也不许钻进烤炉。至于电视机则必不可少，因为有了它，人们就不用聊天了，只需要尽情观看趣味棒球。不过这棒球赛，老板却看不明白。弗莱表示这好办，你们跟我们公司来一场比赛就好了，反正烤炉里正好有7个人。就这样，一场别开生面的棒球比赛开始了。莉拉好似投球机，把5号新人打了个遍，吸引众多围观者。因此，为了防止这种现象再次出现，弗莱决定来投球。莉拉失落离开，这一幕刚好被新纽约大都会的老板看见，他向莉拉发出邀请，是因为独眼莉拉会引起怪胎观众的关注。莉拉却只关注自己是第一个打大联盟棒球赛的女人，她向小伙伴炫耀，可怎么看都像一个性感的瑜伽修行者。教授问她的制服为什么是7/8号，莉拉回答，因为整数的球员都退役了。既然这样，我可以拍你的屁股吗？当然。我好紧张啊。比赛正如火如荼地进行着，眼看瑞典丸子队已经远超大都会队，观众们以拉风格退场。都会老板建议队长派莉拉出场，队长无奈同意。想不到这一招果然好使，观众们再次回到场上，莉拉却出师不利，招招打中击球手头部。好在球迷们很兴奋，主持人已经很少见到如此热闹的场面了。比赛结束，更衣室的莉拉垂头丧气，都会老板满心欢喜。这时班德走了进来，他现在是莉拉的经纪人，专门负责给她接广告。在他的带领下，莉拉来到爷爷与儿子广告公司拍广告。因为他老是打豆子球，所以豆子罐头代言人非他莫属。很快，莉拉便成为大众的宠儿。她不停地打比赛、接广告，甚至还举办了签名会，让披萨店老板也因此获利。班德更是乐不可支。但莉拉可不是为了钱，她是要给奋斗中的女运动员们做榜样。女运动员却说，她的球技只会埋没那些真正有能力的女球员。莉拉伤心至极，她终于明白，球迷们不是在欢呼，而是在嘲笑自己，以为自己做的都是英雄事迹，其实都是笑话。所以为了洗清耻辱，莉拉立志要做史上最好的球员。可根据以往的比赛情况来看，她似乎只能做最糟糕的球员，那么便立志绝不让这种似乎变成现实。接着，快递小队来到棒球荣誉厅，找到史上最差球员劲哥，只要莉拉比他好上一点，他就能抬头做人。于是，莉拉问他打球到底是怎么个差法？击球率比较低而已，低是0好吗？如此说来，莉拉真的比他还差。全垒打大王忍不住嘲讽莉拉无地自容，请求劲哥一定得帮自己。在他的训练下，莉拉总算闭着眼投中一个球。几天后，本季最后一场棒球比赛来临，披萨店老板开了个专卖店，专门卖莉拉豆子披萨饼，因为它的销量最好。秘诀就在于活黄蜂，商业大佬想用10万元买断他们的经营权。老板表示，我们是来做披萨的，不是来赚钱的。但事实恰恰相反，毕竟谁会不喜欢钱呢？另一边，眼看比赛又要失败，莉拉希望队长给她一次证明自己不是最差球员的机会。队长拒绝，称她上场只会被人看作笑柄。可无奈，场上没有一个人能让对方出局。恰好莉拉跟劲哥训练过，队长只能让她上场。而更让人意外的是，对方的击球手竟然是那个女运动员，真是一场千载难逢的好戏。莉拉非常紧张，闭着眼睛投出2球，没想到2球都中，众人惊呼。现在如果她第3球也能中，那大都会队便有可能赢得比赛。但正所谓事不过3，女运动员也不是吃素的。最后，大都会队还是输了，莉拉终成为史上最差的棒球员。她难过的离开，女运动员却说，正是因为她太糟糕，她才会站出来证明自己不像她一样糟糕，这也是一种动力啊。说完，祈求莉拉现在立刻马上退役。而荣誉厅里的劲哥也被莉拉人形立牌代替，不过至少他还是史上最差的橄榄球运动员。
没有人天生就无所不能，每一个成功者的背后必然是数不尽的曲折和流不尽的汗水。尽管在利益驱使下，伊拉不费吹灰之力就成为了名人，但那也仅是一时。没有实力，空有其表，早晚会被现实打败。而那些真正有实力的人，虽然成功之路坎坷，可只有来之不易，才会心安理得，才会经得住风吹雨打。每个人都想成功，害怕失败，但结果往往事与愿违。其实我们不是害怕失败，而是害怕还没努力就失败。成功没有快车道，也没有地铁飞机，最清晰的脚印总归是印在最泥泞的道路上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